接下来为您播出《平安365》。中午上下班高峰，银色轿车惊现路口中间，阵阵浓烟的背后，到底隐藏着怎样的内幕？一辆银灰色夏利车在东兴岗转了一圈以后停下来了，他已经是神志不清，听不懂我们说话了。男子言语错乱，各种离奇动作的背后，又会发现哪些隐情？这个人就是当时狂躁不安，然后满头大汗，闻他身上的气味并没有酒精味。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2015年4月14日中午11时12分03秒，辽宁省大连市瓦房店西长春路与大宽街路口，一辆银灰色的小轿车左转后突然右转，并停在了马路中间。当时正在路口执勤的民警宋雷立即赶到车辆周围进行检查。只见车辆的驾驶室内只有一名驾驶员，神情十分紧张。我们在东兴岗执勤，就发现一辆银灰色夏利车在东兴岗转了一圈以后停下来了，有刺鼻的那个脚皮味和机关杆上就冒烟了。当时他看人的眼神也是非常凶狠的那种眼神。银色小轿车的机器盖为什么会冒烟呢？会不会是车辆自燃？看到这种情况，民警立刻对车辆进行了检查，但是并没有发现任何的异常。那么他到底怎么了呢？与此同时，小轿车的驾驶员突然下车了，只见他拿着手机不停地打电话，并且在车周围走来走去。而此时他手中拿着另一样东西，让在场的民警非常紧张。司机下车的时候啊，随手带了一把刀下来，大概10公分。这拿刀啊，就冲着我跟宋雷俩在那比划。这名驾驶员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他的手里为什么会拿着刀呢？他当时在喊，我妻子被绑架了，我要报警。我就问他，你报警了吗？你没报，我帮你报。他不搭理我，也不跟我说，他走来走去。我们就是喝止他，让他把刀啊给放下，但是他已经是神志不清，听不懂我们说话了。不知道为什么他自己确实把刀给扔到车里，然后我们就把他就哄着他，骗他。在民警的反复劝说下，银色小轿车驾驶员的情绪终于平静了一些。于是他走到车旁边，将刀扔在了副座上，随后就站在了那里。民警侯玉胜看到驾驶员的情绪稍微平稳一些，便试图对他的车辆进行检查，但这一查却让自己吃了一惊。之后呢，我就靠近他的车，这时我就发现车的主架上有一把砍黄刀，旁边还别着一把大砍刀。当时民警侯医生就把他的车钥匙拔了下来，以防止他那个逃走或者怎样。我这时候就把那个刀啊给收起来，然后以最快的速度给放到岗前上。虽然民警在以最快的速度处理着眼前看到的一切，但心里却很不解，一个普通的驾驶员为什么会在出门上路的时候随身携带那么多刀具呢？他难道是跟什么人有仇吗？民警试图跟这名驾驶员了解情况，但这时他却做出了一个突然的举动。通过视频我们可以看到，小轿车的驾驶员起初一直在自己的车辆附近四处溜达，随后民警便将他带回了车辆的旁边。而此时视频中显示的时间为11时15分12秒，但是当时间走到11时15分27秒的时候，驾驶员却突然转身上车并关上了车门。可是仅仅3秒钟之后，他却再次下车，这又是为什么呢？他这一会儿上车一会儿下车的，到底是在干什么呢？之后呢，他就转身就来到主驾上车座上，一个很熟悉的动作，一丢，发现钥匙没了，又下车了。我完了对我说：“你把钥匙给我。”刘小辉啊，刘小辉，我车啊，没事。驾驶员的这一行为让眼前的办案民警产生了怀疑。之前民警拔钥匙拿刀的时候，他明明就在旁边看着，那么为什么现在他还会去发动这台没有车钥匙的车辆呢？而仅仅2秒钟过后，这名驾驶员却再次做出了一个让人费解的动作。通过监控我们可以看到，11时20分36秒的时候，一辆黑色轿车从画面右侧驶入，仅仅2秒钟过后，刚刚还站在银色轿车旁边的驾驶员却突然扑向了这辆车。他这又是怎么了呢？为什么要突然扑车呢？我们一起来的民警就阻止他，他一看我们在阻止他，
他猛地往前跑，看奔着一辆前来的黑色轿车就扑了上去。他应该是像喝酒人撒酒疯，在那乱蹦乱叫唤，一直和别人他们和别人撕吧嘛，然后突然间我正好离我特别近，因为我正好坐离我特别近，然后突然间他就跳起来，然后就趴在我车上。他当时整个人就直接趴在那个车前机箱盖上，然后两手拽着那个雨刷。男子为什么会做出如此奇怪的举动？他这是疯了吗？银色轿车司机突然扑车，看似精神错乱的背后有着怎样的隐情？给人感觉好像不太清醒，但是那个精神非常的亢奋，你不知道他下一步会做什么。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仔细回想银色轿车司机在这短几分钟之内的一系列动作，先是上车发现没有钥匙，随即下车扑车，他到底想要干什么呢？难道是想要开车去救他声称被绑架的妻子吗？民警试图将他从黑色轿车的机器盖子上面拉下来，但是他却突然失控，现场瞬间一片混乱。他就不停地喊，有人要绑架他，然后他不停地挣扎，在这个挣扎的过程中，他就把民警送医的手咬伤了。我手碎去，你打架这名银色小轿车的驾驶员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他怎么会突然在马路中间大喊大叫呢？又为什么会突然咬人？会不会是刚刚喝了酒？这个人就是当时狂盗作案，然后满头大汗，就是嘴里不停地在喊，各种喊，就完全就是不理智的这一种。当时发现这个人的时候，他走路摇摇晃晃的，我第一反应他可能是酒驾。然后闻他身上的气味并没有酒精味，排除了刚刚喝过酒的可能性。那么他的表现为什么会如此亢奋呢？难道是精神有问题吗？那我们4个人呢，每一个人2个人控制他的上肢下，2个人控制下肢，我们几乎都控制不了。一般来说，精神不好的人，他可能情绪没有那么激动，他可能神志就是给人感觉好像不太清醒，但是那个精神非常的亢奋，你不知道他下一步会做什么。此时随着时间1分1秒过去，中心港周围聚集的车辆越来越多，办案民警只得使出浑身解数，试图将这名银色轿车的驾驶员抬到路边的岗亭附近，先行制服。随后，执勤的交警立即叫来的当地派出所民警，将此人带回队里进行进一步询问调查。据了解，这名驾驶员名叫刘志群，今年43岁，河北省石家庄人。那么他到底是因为什么才做出了如此奇怪的举动呢？为此，办案民警再次调取了事发当时的监控录像，试图找到一丝线索。通过监控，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2015年4月14日11时12分06秒的时候，银灰色小轿车从画面右侧出现，并没有任何异常。11时12分08秒，小轿车向左打方向，避过对向行驶的车辆，似乎预示着他要左转。但是仅仅2秒钟过后，异常的现象便出现了。只见小轿车突然向右转，最终在11时12分42秒的时候，将车头彻底调转，并在十字路口中心处停下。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车辆的周围会有大量的烟雾，其实就是因为车辆转弯过快，与地面发生摩擦造成的。但是这辆车到底为什么会突然右转停车呢？而就在这个时候，刘志群的尿检结果给出了答案，是阳性，他确实那天是吸食了毒品。事件至此真相大白。2015年4月14日中午11时左右，刘志群驾驶银灰色小轿车沿大宽街由南向北行驶。由于刚刚吸食完毒品，刘志群的身体便出现了有人在追杀他的幻觉。当其行驶至大宽街与西长春路十字路口交汇处时，无瘾发作，于是才上演了一出在马路上神经错乱咬警察的闹剧。而刘志群本人也因为涉嫌阻碍安全机关、公安机关执行职务罪，在等待着法院的判决。据了解，刘志群和他的妻子在经历了长达4年的恋爱长跑后，终于结成了夫妻。而他的妻子也是在婚后1年便为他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儿子。
今年刚满7岁。一家人的生活虽不富足，但小日子过得也算非常温馨。可谁成想好景不长，在刘志群第一次涉毒之后，他们一家人的幸福生活就戛然而止了。早在2013年的一个夏天，刘志群因为心情烦躁到朋友家聊天，而就是那一次聊天，在朋友的诱惑下，他最终没能控制住自己，接触上了冰毒。由于家庭条件不是很好，所以刘志群从未自己购买过毒品。每一次他心情不好的时候，都会到朋友家去蹭点毒品吸食。而这一次事发前，他也是因为跟妻子闹了些不愉快，心情烦躁，便再次到朋友家吸毒。可没想到，他就再也没能侥幸逃脱法律的制裁。把头一天俺媳妇俩吵了，就是俺媳妇儿领孩子走了，回家我还领孩子走，我心里闹心。有时就有时闹心时，想抽两口。希望抽这个人永远不要再怪人玩，因为这东西太害人了。刚才我对不起，东西就能改。想想这些事，自己邪性也不能再抽。毒驾事故比比皆是，但毒品的危害却被人忽视。到底应该如何才能够杜绝一起起惨剧的发生呢？会产生强烈的一种精神症状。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近年来，毒驾已成高发态势，而毒驾引发的惨剧也不在少数。2014年6月20日，福州往泉州方向沈海高速上，一辆白色小轿车在车道内高速逆行，躲过对向驶来的一辆轿车后，与一辆黑色小轿车相撞，事故造成1人受伤，2车受损。究其原因是白色轿车司机毒驾。2012年4月22日，一辆由上海开往常熟的旅游大巴在行驶过程中突然失控，车子冲过护栏后撞上了迎面驶来的一辆厢式货车，随即发生侧翻。事故造成13人死亡，21人受伤。究其原因，司机在出发前一天曾吸食冰毒。2015年4月27日，福银高速一辆逆行越野车撞上正常行驶的面包车，事故造成3人死亡，1人受伤。究其原因，越野车司机事发前一晚曾吸食冰毒。由此可见，毒驾已经成为酒驾之后又一高危驾驶行为，严重的危害着人们的生命安全。现在市面上能够见到的毒品种类已经越来越多，那么我们常见的毒品到底有哪几类呢？毒品的分类有好多方式，但我们常用的方式就可以分成新型毒品和传统毒品。新型毒品呢，比如我们现在非常流行的冰毒氯胺酮、K 粉大麻了这种都属于新型毒品。大多数都是化学合成毒品。而传统毒品呢，就比如海洛因、吗啡，还有杜冷丁等等。我们总说毒品有害，那么毒品对人类的伤害到底是怎样的呢？下面我们就用小白鼠来做一个实验。我们分别选择了被称为传统毒品的海洛因和被称为新型毒品的冰毒作为试剂，分别以一定的比例注入到小鼠体内，看看小鼠的变化。10分钟过后，我们明显发现，被注入传统毒品海洛因的小鼠开始活动缓慢，并出现萎靡不振的现象，而被注入新型毒品冰毒的小鼠则出现了兴奋活跃的现象。两者都是毒品，为什么出现的反应差距会如此之大呢？传统毒品呢，像海洛因之类的，它对人体的身体的依赖性非常强。如果不继续注射的话，你会身体会有强烈的反应，强烈的流泪各种难受各种身体症状会非常明显。而现在的新型毒品就像冰毒一样，它主要伤害的人的中枢神经系统，它会对人的神经系统产生一种不可逆的伤害。其实病毒等合成毒品会产生强烈的一种精神症状，它的具体反应比如说暴躁、焦虑，严重的可能是幻视、幻听、毒驾问题。很多就是因为他当时产生了一种被害的妄想他感到有人在追杀他。而本案中的刘志群正是因为吸食了冰毒，才会产生自己的妻子被绑架、自己被追杀的幻觉。据了解，毒品种类在不断增加的同时，毒品的形态和名字也越来越具有欺骗性和诱惑性，很不容易被人发现和警觉。冰毒、摇头丸、K 粉，
这样的新型毒品的包装和外形都较为精美，每种毒品都有个好听的名字，像阿拉伯茶、红冰、跳跳糖、干花，甚至是奶茶、白天使等这些名字，是很容易被年轻人接受的。而这恰恰是制毒贩毒者的险恶用心。时下在酒驾逐渐减少的同时，毒驾却在逐年递增。数据表明，截至2014年年底，全国累计登记的吸毒人员有295.5万名，估计实际吸毒人员超过1400万。这就意味着我国每100人中就有1人吸毒。2010年，全国人大代表陈春平在全国两会上提出，毒驾应该入刑法。2012年，全国政协委员施杰在全国两会上提出，毒驾应该尽快入刑。而与此同时，全国30多个省区市和单位部门也均提出了毒驾应该尽快入刑的建议。在2015年6月26日第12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15次会议上，全国人大代表周俊军在全国两会上提出关于毒驾入刑的建议。众多与会人员也均提出，毒驾已成为严重威胁公共安全的一大祸患，可见毒驾入刑一事已经刻不容缓。在此，我想说的是，我们每个人的生命都只有一次，所以为了他人，更是为了您的安全，请珍爱生命，远离毒品，拒绝毒驾，做健康的驾驶人。这是发生在江苏省南京市陆河区的一起交通事故。2015年5月15日早上7时43分许，陈某驾驶轻型普通货车沿沿江高等级公路由东向西行驶。当其行驶至陆河区潘渡河中桥红绿灯路口时，熊某驾驶2轮电动自行车刚好由南向北通过该路口。当两车行驶至十字路口中间时，发生了碰撞，事故造成熊某受伤，2车受损。事故是由于陈某在通过十字路口时抢最后1秒黄灯，以及熊某通过路口时闯红灯造成的，故2人承担此次事故的同等责任。在此，平安365提醒您，车辆在途经十字路口时，一定要减速慢行，严格按照交通信号灯的指示再通行。